昨天晚上这儿风特别大，然后我这边帐篷都压了很多石头，全是压的石头，鞋子上都是压的石头，怕风给我吹跑了。这样全部压着石头的话，稳定性就高一点。然后这边的话是一个景点，喀拉库勒湖。然后这边是一个雪山，这个叫穆士塔格雪山。在这边国道的这个坡坡上搭的帐篷，现在进帐篷啊。昨天刮风，这上面灰还挺多的。现在烧点水，把昨天的饭给热一下，吃一下，把这个睡袋给装一下。昨天晚上这个帐篷的话，往这上面吹了一点，然后上面的话地下有很多大石头，然后我这个帐篷下面有几块大石头，晚上睡着有点硌背。今天早上太困了，本来说起来想拍点日出的，太困了起不来。然后现在刚刚我出去看了一下外面的风景，因为那个太阳的话是在湖的那边，然后那个湖的话我这边看着就是背光的，没那么好看。等一下好看的时候就拍点那个美丽的风景吧。这个防潮垫上面全部是吹的沙子。这个是馕再加红烧土豆，不是馕加回锅肉炒土豆。这个帐篷里面有点热了，吃完饭的话得出去了，收拾东西。喀拉库勒湖位于新疆阿克陶县布伦口乡东南26千米的苏巴什村穆士塔格冰山的脚下，是东帕米尔高原最大的天然湖泊，呈三角形，面积约为4.59平方千米。它的水深约15米，最深处达30米，是典型的内陆高原湖泊。冰期有6个月，夏季有3个流量的水进入。喀拉库勒湖海拔3656米，入水口处由于长期淤塞，已形成暗线平直的袖珍型沉积平原。最主要就是能接点自来水，买点水，买点补给啥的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晚上骑到7、8点的时候就找露营的地方。湖面上这个白色的好像是雪吧。在国道的两边，一边是大地金黄的秋天，而另一边则是银装素裹的冬天。前面有一个服务区，去看一下有没有卖饮料、卖水、卖吃的。现在风又刮得特别大了，现在是平路还可以骑。希望有卖水的吧，主要我太渴了。虽然今天早上烧了一杯开水，但是这个开水太烫了，估计现在也喝不了。哇，这边这个房子睡着应该挺好的。这个应该是太空舱吧，一觉醒来就能看到对面的雪山。这边
边是个服务大厅，好像有卖吃的。这有个垃圾桶，把这垃圾给扔一下。好像还没营业吗？您好，您已经进入公共场所，请您使用国家通用语言交流。您好，您已经进入公共场所。你好，买2个包子吧，1个鸡蛋。您好，肉包多少钱一个？菜包呢？1个菜包1个肉嘛，都是3块吗？1个菜1个肉吧。然后鸡蛋呢是多少钱啊？鸡蛋也是3块。鸡蛋3块，一共9块钱。这边有没有超市呀？有呀。在哪里？我没看到呢。这里面有。哦，谢谢。付了啊，9块钱。去买点水吧，太渴了。这个2个包子1个鸡蛋，就下午饿的时候要吃，不然蹬不动自行车。这边有个便利店，这个买瓶矿泉水，这还有矿泉水。啊，买这个吧，这个便宜，3瓶4块5。买3瓶吧，因为白天的话还是有点热，紫外线比较高，人体的话容易缺水。刚刚有个工作人员看我把自行车停在那儿，问我是不是要在这周围搭帐篷，然后说这边是搭不了帐篷的，不能搭的。然后我说我不在这儿搭，我继续往前走。刚刚接了一壶开水，我发现其实这个水都不用买了。但是买一点也好吧，因为这个水是常温的，可以直接喝。开水的话太烫了。啊，继续出发，继续出发。布氏塔格山，近在咫尺。然后山顶的话是这个，这里被鬼给遮住了。这边有一个村子，去看一下这下面有没有卖东西的，再买点补给吧。感觉我身上吃的还是太少了。啊，这个大哥，他是这边这个叫什么布氏塔格的一个对司机师傅，他们是专门负责跑那个冰川的。然后我考虑一下要不要去那个布氏塔格冰川。他现在送我去那个小卖部买点东西。我帮忙啊！哎，帮忙，对对对。你也是想起来特别累，不是吗？哇，这里面东西还挺多的。这个多少钱一瓶啊，老板？啊？5块吗？先买一瓶这个。我再看一下啊。沙琪玛，这个是面包，这个是什么？科罗兰核桃味月饼，来2个月饼啊。这种面包多少钱一个啦？一共多少钱啊，老板？一共多少钱？27啊。买了一点吃的，买了1瓶水，然后那个商店的价格的话还是比较正常的，所以就买了点东西。还有10公里的陡坡到达坂，
不知道今天能不能推到达坂。现在已经6点了，现在天空已经变成阴天了，而且现在已经快到下午的5点了，骑不动了，蹬不动推不动了应该是。然后吃点这个刚刚买的东西，这个月饼，这个月饼好像是新疆这边产的，这个核桃味月饼，味道还可以。这个月饼有点像那种传统的那种月饼。找个桥洞，把这个包子，这个桥洞也不太干净啊，就在门口这个地方吃吧。那个桥洞不干净，还是重新找个地方吧。坐在这路边吃吧，坐这个山脚下吃，看看风景，边吃边看风景。这个包子是那个机器包的包子。馅儿的话是那个酸菜蘑菇馅儿吧，这个包子有点冷。我在这地方搭帐篷应该就安全了，因为我到不了了。山顶的话，我推坡推上去还得推2个多小时。那我再往前走走吧。对，你可能这个或者我帐篷搭在你们房子周围可以吗？那不行。木氏塔格冰川公园，往左走，这个地方应该就是山顶了。然后我往左走，去看一下哪里能不能搭帐篷。哇，来了一条狗！哎呀！